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医学大学附设医院泌尿科医师何成儒。你知道吗？慢性便秘和慢性咳嗽其实也可能是造成尿失禁的隐藏元凶。这些日常小问题，可能其实是应力性尿失禁背后的推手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尿失禁有哪些种类。尿失禁的定义是任何无法控制的排尿，也就是漏尿。这种状况会影响到我们的日常生活。常见的尿失禁类型包括应力性尿失禁、急迫性尿失禁、混合性尿失禁、功能性尿失禁、溢流性尿失禁、反射性尿失禁，其中前三种是最为常见的。那么，慢性便秘是怎么影响排尿的呢？从原理来看，长期腹部用力会增加骨盆压力，进而影响到骨盆底肌的功能。另外，长期有粪便阻塞在结肠或直肠时，也会直接压迫到膀胱与尿道。在儿童中，这种现象会归类为膀胱肠道功能障碍 （BBD）， 但其实在成人身上也会看到类似的临床表现，最终可能导致或是加重原本就存在的尿失禁问题。那慢性咳嗽呢？它和应力性尿失禁也有密切关系，每次咳嗽都会增加负压，反复对骨盆底肌与尿道造成压力。长期下来，如果咳嗽时产生的负压超过尿道括约肌能承受的压力，就会造成漏尿。我们常看到的族群包括有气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疾病 （COPD） 或胃食道逆流的患者。这些人因为咳嗽频繁，更容易受影响。除了疾病本身，那些人特别容易受到这些因素的影响呢？包括产后女性、更年期后的妇女、有慢性便秘或咳嗽病史的人，还有曾经接受骨盆手术的患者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我们建议积极处理造成慢性咳嗽的原发疾病，多喝水，多运动，摄取足够纤维，来避免便秘。最重要的，请每天进行骨盆底肌肉运动，也就是凯格尔运动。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做，也可以参考尿失禁防治协会的示范影片。最后来帮大家做个总结，如果你有持续漏尿、便秘或咳嗽的问题，建议要找泌尿科、胃肠科或胸腔科的医师进一步评估。记住，漏尿不是老化的自然现象，而是可以被改善的症状。